美食在郑板桥的作品之中有着怎样的体现？他对于食物的喜好又折射出他怎样的人生态度呢？敬请关注《舌尖上的历史》第二部第十四集《郑板桥的烟火人生》。三绝诗书画，一观归去来。作为一名清代的书画家与文学家，扬州八怪的重要代表人物郑板桥，无疑是中国古代文学和艺术历史中儒雅、自然、鲜活的代表。而这些特点不仅仅体现在他的作品之中，更是融入到了他对生活与饮食的观念之中。从白菜腌租、红颜煮豆、儒家风味菇青，到三冬荠菜偏饶味、酒熟樱桃最有名，再到湖上买鱼，鱼最美，煮鱼便是湖中水，郑板桥的饮食观与其哲学观的契合不言而喻。那么在他的艺术生涯里，哪些美食留在他的作品之中？他对于饮食的见解又体现了他怎样的人生态度呢？北京师范大学李凯副教授为您倾情讲述《舌尖上的历史》第二部第十四集《郑板桥的烟火人生》。我们知道啊，扬州八怪有一个著名的人物，就是郑燮、郑板桥。郑板桥啊，有一首脍炙人口的诗，不少诗歌选集还收录。这首诗啊叫《渔家》，他是这么写：卖得鲜鱼百二钱，涤梁吹饭放归船，拔来狮尾稍难着，晒在垂杨古岸边。他写的生活气息非常重，描写了一个渔夫啊，或者说这个渔家呀，一家人呐，干嘛呢？就是打鱼做饭的情景。终于把自己打的鱼在市场上啊换了120钱。120钱在当时是什么个概念呢？那已经是这一家一天的饭钱了。应当说捉襟见肘啊，小户人家的日子不好过。那么终于把这个钱换来干嘛呢？买米啊。这里写的涤梁，什么叫涤梁？古代入米为涤，出米为跳，所以就形成了汉字中的涤和跳，上边一个入，底下一个米，念涤。这样的话就是买来米，买来米做饭发现问题了。为什么？烧火用的芦苇是湿的。我们知道这个渔家在水边啊，最天然的燃料就是芦苇了。拿鱼换钱买米已经相当不容易，这时候芦苇还是湿的，那让人觉得非常懊恼。索性咱们就不吃饭了，先把芦苇晾干了再说。所以郑板桥细腻的文字用了28个字描绘了渔家辛苦的生活，非常带有人情味。我们讲这个郑板桥啊，他应当非常懂得民间的艰辛，尤其是他后来曾经生活在扬州，在扬州卖画，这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。郑板桥他的诗文以及履历带着很多人间的烟火气。郑板桥也就是郑燮呀，字克柔，生于公元1693年，卒于公元1766年。他出生于江苏兴化，后来进士及第。我们知道啊，明朝也罢，清王朝也罢，中进士是不得了的事情。这么大的王朝，人们削尖了脑袋就争得一个功名，
而进京赶考是最后一关了，先经过礼部的考试，再经过皇帝主持的殿试。郑板桥进士及第，按说前程似锦，你如果谨言慎行，非常的规矩，无论如何以后前途不会暗淡。在京官逐渐逐渐往上攀爬，怎么能混不到三品四品呢？如果在地方，那估计经过一系列的打磨，那么很可能就是封疆大吏。但是郑板桥啊，他的仕途啊非常坎坷，他当了两任的县令，先是在范县，这是在河南和山东的交界，后来又到了山东的潍县，潍坊的潍，在这儿当县令。后来当官就发现官场非常昏暗，乾隆年间朝政腐败，冤狱横生，这个时候发生了一件大事，就是潍县闹大饥。郑板桥在没征得上方长官的同意，这时候自己下决定开仓放粮，赈济灾民。当时上差长官就怒了，你为什么不请示我？这时候郑板桥非常义正言辞，如果请得了您的许可，不知道得饿死多少人，得罪了封疆大吏。这个时候他请求回家。那么封疆大吏到底是谁？文献没有具体记载，但是我们能看到其他蛛丝马迹。为什么呢？郑板桥有一首著名的诗啊，这首诗是这么说的：衙斋卧听萧萧竹，疑是民间疾苦声。揭晓五曹州县吏，一枝一叶总关情。他说了，我听到我衙门周围那个竹子在风中婆娑作响，这时候我都觉得竹子的声音就是民间疾苦的声音，是老百姓啼饥嚎寒的声音。所以你别愁，我是这么小的一个芝麻官，是州县小吏，但是我通过一枝一叶能看出人情，看出人间的疾苦。问题是这个诗给谁写的？就是包括山东巡抚他的顶头上司。这首诗广为流传，包括的名字也被人所知。他写这首诗说自己通过一枝一叶能看到民间疾苦，问题是你作为山东巡抚呢，你山东巡抚做得好吗？从这个角度说，对于他的上差也是辛辣的讽刺。郑板桥敢说敢做敢写。那么郑板桥啊，他为官的时候官声相当之好，辞官之前都是当县令，知道了民间的疾苦啊。而且他在辞官之后就把一堆老百姓欠他钱的借据都烧掉了。你欠我的钱我不让你还，我走就这么走了，如果我们家欠的钱我一定还上。这时候他是两袖清风，老百姓非常感戴，郑大人官声非常好，于是老百姓纷纷给他立生祠，这是发自肺腑的感激。我们看郑板桥的人生相当的有成就。辞官不做了，郑板桥回到了老家兴化。而过了一段时间，郑板桥来到了扬州。扬州啊，是江南重要的市镇，它经济繁荣，思想开放，尤其是在这个时间段，南方出现了一堆文化怪杰，而郑板桥恰恰是这些怪杰中的佼佼者。他以卖字卖画为生，这在中国文化史上，郑板桥活出了自己的个性，可谓独树一帜啊。在郑板桥的诸多作品之中，美味的餐食往往是其中重要的组成部分。
而在他的生活里，食物也变为他沟通的载体，向人们传递着自己对于周遭事物的看法与态度。那么，普通的食物在郑板桥的心中被赋予了怎样的特殊意义？对于饮食的喜好又折射出他怎样的人生态度呢？他曾经给他的弟弟写过信，他讲啊，你不应当慢待仆人，他管仆人称之为家人，您看非常亲切。古代的仆人往往奴随主姓，这也是一家人嘛。他说了，那些仆人即使年幼，你不应当不放在眼里，他也是人家父母生的，所以就应当把咱们吃的鱼餐果饼悉数分给人家，既然是一家人，就不要搞等级化。如果你摆架子，我是主子，我吃的东西你们其他人不能碰，这样的话人家家长看了之后多么心酸啊，索性就会把这些孩子叫走，那么谁来伺候你啊？从这个角度讲，他在家里头很反感主仆之间的等级，这在中国古代封建社会也比较难做到。这个郑板桥啊，有他非常鲜明的爱好，好什么呢？好酒。据说这个郑大人啊，在县衙中等办完差事，他就开始喝，而且他一边喝还一边敲击酒器，一边伴奏在唱，路过县衙的人都能听到厅堂之上郑大人喝酒伴奏的声音。这个时候他的夫人啊，就曾经告诫过他，你这样得意忘形估计不好吧。于是他收敛了几天，后来发现自己真的戒不掉啊。他曾经给自己的朋友啊李富堂写过这么样一封信，他讲自己啊当了8年山东的县令了，甭管是犯县还是违县，这时候一系列事务让他觉得很累，所以只能忙里偷闲吧。忙里偷闲消遣干嘛呢？喝点小酒吧。这个时候他说自己啊把酒准备好，把菜准备好，酒菜就着什么读？就着离骚来读。我们看有好多古人就着古书来下酒，曾经有古人看汉书看得非常入迷，下酒下了几斗。郑板桥也是这路人，看离骚，离骚是屈原的名作呀，他理解屈原在艰难苦恨之中的处境，这是在说离骚，也是在说郑板桥自己呀。他读到高兴的时候得意忘形，全然忘记自己是朝廷命官，就有人郑重地告诫他，这个人呢叫姚太守，应当也是他的朋友，也是他的同僚。姚太守说，你喝就喝了，你使酒骂人是不对的。咱们看这个人啊，酒足饭饱之后容易得意忘形，这时候已经放掉了生活中的架子，我管原先3721呢，什么等级啊，什么规矩啊，扔掉，使酒骂人，不该说的该说的他全说出来了。这时候姚太守就劝他，你不应当这样，为什么呢？他说，我听说过古往今来有狂生狂士，但是没听过狂官呢。这狂官在官场上是容不得的，你这么一狂，人家还敢用你吗？你这样的话怎么能以身作则呢？所以建议您板桥先生干脆收敛行为，这样的话在仕途上还可精进，你就不再是一个小小的县令了。郑板桥对于这一番告诫呀，什么态度？他说呀，姚太守的确是个好朋友，能够指出我的弊病，但是啊，你的这个话呀，我真的很难做到，让我戒掉酒，让我不说话，那如同杀了我，做到这一点太不容易了。你让我一个活生生的人
有酒不喝，有嘴巴不说话，那就好比坟墓之中那死人似的，但是他又活着，所以叫活死人。他不想当行尸走肉活死人，所以他觉得官场这一套做不到呀。我们看郑板桥是性情中人，的确不管那三七二十一，所以他非常的喜欢和别人喝酒。不仅说喝酒，更重要的是跟谁喝。比如说他参加过自己朋友组织的雅集，他曾经喝过自己一个朋友叫卢雅宇，他讲啊，张燕毒酒还通戏，策马登山直到殿，喝得一塌糊涂，非常尽兴啊。他不仅喝酒，而且还毒酒，划拳行令是少不了的，其中谈论古今，表达了自己快意恩仇的情怀。这个时候已经通宵了，但是通宵没完，他还干嘛呢？他觉得性还没有尽，于是策马扬鞭上山，游山玩水。这是郑板桥。我们今天看啊，郑板桥非常喜欢类似的活动，他也喜欢吃，但他吃的不过是鱼米寻常之物。他曾经啊手书过苏轼的信札，用他特殊的六分半体啊，不立不楷不行不草，介于几者之间，写得极其有个性。咱们知道苏轼在乌台诗案之后就被贬到黄州，这个时候啊，一堆人对苏轼的态度是避之唯恐不及，你这是朝廷贬谪的犯官，我不敢跟你来往。苏轼就告诉朋友啊，他成天干嘛呢？江边弄水挑菜，就是这样的日子，他就特别盼望朝廷下一纸赦书，把他给赦了，他成为自由人，回到老家。这个时候他能找三五朋友促膝谈心，与君对坐庄门，吃瓜子炒豆，此乐竟何极也。他讲了，我跟你们促膝谈心啊，这个时候即便说吃瓜子吃炒豆，这都什么寻常之物啊，没想到苏老夫子也非常喜欢，其中的乐是语言说不出来的吧。您看吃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场合，重要的是跟谁吃。而六分半书写出来的文字表达的是郑板桥和苏东坡同样的情怀呀。那么郑板桥当了12年县令，两手空空回到故乡，他没有什么积蓄，这时候儿子先他而去，他觉得人生惨淡。后来到了扬州啊，他只能卖画育字为生。他也非常的好玩，他对别人讲，你别给我送礼，你别给我赊着，你要买我的字画，我这儿已经明码标价，你就按这个钱来买，我要的是银子。这也非常直白，他是中国书画史上第一个提出润格的人吧。这个润格，那么我们今天说就是给人家的酬劳。他明确讲，我的字大幅6两，中幅4两，对子1两，扇面5钱，明码标价。为什么要明码标价？郑板桥说呀，凡送礼物实物总不如白银为妙。为什么呢？公之所送未必地之所好也。您看他说的也非常直白，你送的那堆礼物，你送的那堆吃的，我不喜欢不需要，我就不爱吃，我用它何来呀？他说你要直接送我银子，我高兴极了，那我就画得好，你还是送我银子吧。您看这是多么明快，多么性情中人，这比许多人遮遮掩掩要光明磊落吧。郑板桥所生活的清代可以看作是封建社会特点最为显著的时期之一，但他对于森严的等级制度
严苛的行为规范，却有着自己不同的看法。平等的观念，洒脱的性格，也成为了他留于后世的标签。而这些离经叛道的想法，也被他从饮食的角度表达了出来。那么，郑板桥对于饮食的态度是如何体现了他独特的观念？哪些食物又成为了他表达自我的载体呢？郑板桥对饮食有独到的看法，他说这个吃的食材不在奢靡，而在精致。他说白菜腌租，红颜煮豆，儒家风味孤清。我们看他吃的非常简单啊，白菜，中国最古老的菜蔬之一啊，白菜的历史很久远。腌租就是经过腌制的咸菜，这些东西太常见了。红盐煮豆，拿盐来煮豆，这个豆当做副食也行，当做主食也行，甚至是零食。有人问过孔圣人，你说孝敬父母是得需要钱的呀，我现在没钱怎么孝敬？孔圣人说不然，即便是辍书饮水，吃豆子，喝开水，那么这样的话也能孝敬父母，只要你对父母有孝敬之心。儒家讲究这种境界，孔圣人是非常安贫乐道的，那种态度郑板桥也非常赞同。郑板桥喜欢鲜活的食材，他有一首诗《闲居》，讲江南大好秋蔬菜，紫笋红姜煮鲫鱼。这里江南秋季的蔬菜是鲜活的，通过它和紫笋红姜进行搭配烹调鲫鱼，应当这种菜又常见又好吃，带着非常强的人间烟火气。郑板桥还讲啊，卖取清钱沽酒得，乱摊荷叶摆鲜鱼。他说了自己啊，通过卖字卖画换的钱干嘛呢？买酒，这个酒喝起来饶有兴致，因为全都是他劳动的付出。这个时候佐酒下肚的是什么呢？是在市场上及时买到的渔人刚打获的鱼。这样的话，渔人在地摊上贩卖，用荷叶摆着，这个郑板桥看到心里头就觉得非常高兴。郑板桥还曾经自撰过厨房联，这厨房联说的什么呢？青菜萝卜糙米饭，瓦壶添水菊花茶。这几样东西咱们都熟悉，青菜萝卜居家过日子怎么能够缺失呢？他吃的是糙米饭，糙米饭中纤维比较多，有益于消化。那么这个时候喝的水用的是瓦壶煮的水，泡的是菊花。今天咱们也喝菊花茶，很可能这个菊花就是郑板桥房前屋后的菊花。当然这副对联还有其他的版本，说的是白菜青盐苋子饭，瓦壶添水菊花茶。那这里头白菜青盐咱们不说，苋子饭是什么东西呢？苋是江浙一带独有的称呼，它称圆麦为苋，又叫裸大麦。如果换一个名字您就知道了，就是青稞。拿这种东西熬粥，这个粥啊非常有嚼头，所以它借助这么简单的东西就能实现人生的快乐。您看这个人心灵多么纯粹呀！甚至啊，这个郑板桥看到自家田地中丰收，都手舞足蹈，有自己的田，获得了好的收成，他高兴坏了，吃也香甜，睡也安然，他就想见自己的残生，而今而后我就当一介农夫吧，这比当官要舒服多了。咱们知道郑板桥有一个著名的典故，就是难得糊涂，一度被人们误解，认为郑板桥当官的时候当的就是糊涂官，不是这个样子。他说的难得糊涂，说自己做不到糊涂啊。他在任的时候，每一桩案件无遗留，并没有冤狱，
老百姓非常感戴，他走了之后，老百姓还立生祠，这是一个清明的官，不是糊涂官。特别有意思，民间还有一种粥叫糊涂粥，相传就和郑板桥有关，当然这都是民间的传说了。我们看啊，郑板桥也的确在他的文字手札中提到了粥，最是暖老温贫之句，霞日宴岁米饼，煮糊涂粥，双手捧碗，缩颈而啜之，双晨雪早，得此周身俱暖。他说有一碗粥啊，真的是很幸福。这个时候他煮好了粥，自己把它叫做糊涂粥。这糊涂粥啊，喝起来是非常解寒的，尤其是在寒冷的冬天的早上，咱们知道南方不生火是非常冷的，如果要有这么样的一碗粥喝下肚，人整个都是温暖的，所以他管这种粥叫暖老温贫之具，使老年人和贫寒之人温暖。更好玩的是，他描绘的喝粥的样态也非常的形象。他说呀，双手捧碗，缩颈而啜之。您能想见，双手捧着碗，这个时候不仅在喝粥，也在暖手，而且生怕这个碗打落，缩着自己的脖子而啜之。什么叫啜之？指小口快喝。我们看啊，张仲景写过《伤寒杂病论》，里边就提到过，人如果遇到太阳伤寒，这个时候服下了药，比如说麻黄桂枝汤发汗，然后发汗差不多的时候，为了加剧疗效，要啜热粥，也就是小口快喝。粥这种东西呀，补人的脾胃之气，这是使人有水谷之营养，让人在寒冷的冬天得到温暖，得到营养的最佳途径。郑板桥还有一个朋友叫做李陀，这个李陀呀是扬州八怪之一。这个李陀的履历也跟郑板桥差不多，他呀擅长绘画，原先是宫廷画师，这个时候啊他就拜师，老师是谁呢？是宫廷画匠之中很有名的一位，叫蒋廷锡。他向蒋廷锡学的是宫廷画，一堆工笔画，画得非常仔细。宫廷画有一个问题，就是容易呆板，脱离生活实际。所以当时在中国美术史上就有许多解放思想的人物，比如说刚才提到过的扬州八怪，比扬州八怪还早的像石涛和尚，像八大山人朱耷，都是非常杰出的大艺术家。而当时呢，这个李陀呀不喜欢蒋廷锡这一套，自己悄悄的就吸收了石涛和尚的许多艺术特征。石涛啊是明末清初人，他是朱明后人，而这个人呢后来出家成为著名的画家，他画山水是看着真山水画山水，画出了自己的真性情，表达了道法自然的大境界。但是这一堆画风是当时宫廷画师所诟病的，所以这下一方面李陀的风格和许多宫廷画师格格不入，另外一方面李陀也有些放浪形骸，所以在宫廷画院中混不下去了。还好这个朝廷有制度，给他委任过地方官去担任藤县的县令，据说他为政清简啊，触怒地方长官，这下他官运也堵塞了，于是索性跟郑板桥一样挂官而去，跑到扬州这儿卖画而生。他这个卖画呀积攒了不少钱，于是自己可以给自己盖府邸，进而他盖了一个别墅，这个别墅叫什么呢？叫福瓯馆。福瓯是什么意思啊？指的就是泡沫，这是一个比喻。佛家不是说人生如梦幻泡影吗？所以自己啊
面对这样的生活，应当说珍惜自己的日子吧。这个福欧馆落成，郑板桥作为他的朋友写了首诗，这个诗啊是这么讲的：待买田庄然后归，此生无分到京飞。借君十亩看栽树，令我三间好下围。柳线软脱波细细，央针轻惹燕飞飞。梦中常与先生会，草阁南京旧吊机。他讲了，您盖了这么样一个精致的别墅，恐怕我这辈子没有那么多钱，我做不到吧。这个别墅许多方面我都喜欢，他说你能不能借我一块地方，我在这儿跟你一起种粮食，种这个树。树是一种带粘性的谷子，而且不仅种树，我们还一起垂钓，在南京，也就是说在这个河边上，我们一起垂钓，看着柳树，看着燕飞，看着日月穿梭，这种日子好不好啊？跟朋友待在一起打发时间，总不会无聊吧。这个话呀还说对了，果不其然，李陀给郑板桥开辟了一方天地，就在他的福欧馆中，郑板桥和李陀一起居住，过了很久一段时间。这个李陀呀也是个性情中人，我们看他的这个名字，这个字有两种读音，一个念陀，一个念善，哪个对呢？其实都对。如果念陀的话，那是一种神兽，这种神兽叫猪婆龙；念善的话，就是善鱼的善。原先是李陀，据说他手下许多差役都知道，大人叫李陀。可是呢，到了扬州之后，他卖画，在落款的时候，落的就是善，善鱼的善。那说明他认为自己这个名字读善，读什么自己定。您看这个人非常有个性，那就说明他的际遇发生变化。原先是一只神兽，但是神兽不在了，变成了一只随遇而安的善鱼。您看这不就是人生吗？在中国古代，许多看似玩世不恭的文人墨客，也曾有过兼济天下的远大抱负，郑板桥也不例外。但与他们许多人不同的是，郑板桥并非因怀才不遇而郁郁寡欢。作品中对于美食的描绘，无疑传递着他乐观的性格和对于生活的热爱。那么，郑板桥的豁达从何而来？他笔下的食物又对他的人生态度有着怎样的投射呢？请继续收看北京师范大学李凯副教授为您倾情讲述《舌尖上的历史》第二部第十四集《郑板桥的烟火人生》。有人会误解，说郑板桥啊，这种人生态度是不是破罐破摔呢？其实我们不能这么看，这个人啊，有他非常强的上进一面。尤其是在他的仕途中，当时啊，在乾隆元年进士及第，所谓进士是非常不得了的知识分子了，尤其经过殿试，那都是天子门生了。所以这下的话，郑板桥就赢得了皇帝乾隆的重视。乾隆元年郑板桥进士及第的时候，他非常高兴，觉得自己啊仕途很明朗，能为江山社稷，为天下苍生做些事，他有着雄心抱负。比如说他自己就讲啊，我一钟馗称进士，相随丹桂状元郎。他认为自己就是钟馗草，钟馗草是古代典籍之中很寻常的草，可是人家进士是丹桂，即便我是钟馗，也要辅佐丹桂，为皇帝陛下，为大清王朝做出自己应有的贡献。可见他不是颓废之徒。在乾隆十三年，
乾隆巡守山东的时候，还曾经封郑板桥为书画使。郑板桥诗书画三绝，他的名声传到了乾隆的耳朵里。这时候郑板桥非常高兴啊，皇帝都给我点赞了，那么我也应当努力哦。这个时候他给自己刻了一方印，云乾隆简封书画使。乾隆封他为书画使，他自己说这是皇帝陛下亲封的哟，所以这方印就是他当时心态的写照。他在当县令的时候干了一系列的好事情，就包括开仓赈灾，就包括让当地的大户开粥棚，给老百姓煮粥，一桩桩一件件，老百姓是记在心里的呀。那说明郑板桥有他的上进心。后来呢，郑板桥卖画在扬州，虽然说跟仕途无缘，但是这个人活得非常达观，耕田遍耳牵牛去，作画依然弄笔来，一领破蓑云外挂，半张尘纸酒中彩，青春在眼童心热，白发迎肩壮志辉，唯有纯炉堪慢吃，下官亦为淡于回。这里他讲牵牛、作画、破蓑、陈纸，这都是他生活的所见，是他离不开的东西。这一堆东西了却残生，寄托了他的情感态度价值观。他不仅如此，感慨光阴的飞逝啊，他说自己曾经在青春时代呀，有着一腔热血，可是这个时候啊，他已经把自己的棱角打磨得差不多，两鬓如雪，壮志不复。可是他喜欢的是什么呢？他喜欢的就是吃啊，他喜欢是恬淡的生活呀。他说有两样东西自己分外想念，就是纯菜以及鲈鱼。这两个东西就可以让我慢慢咀嚼，回味人生的滋味。这样的话，我活着也找到了生活的趣味。我们看郑板桥的一生啊，可谓历经坎坷。这个人是有良知、有同情心的好官，他是中国士大夫的优秀典范。到了人生后期，在扬州卖字卖画，他通过自己的画作寄托了他的情感态度价值观。这些东西甭管是蓝竹还是石头，其他人也画，但是是另外一个情趣。他把他对社会的理解，对宇宙人生规律的关照寄托到了画作之上。而他的饮食也是如此，他笔下的鱼米反映了另外一番人生滋味，寄托着人生的艰难苍凉以及浓厚的人情味儿。